哦，你台湾舒马克啊，半个小时你就到三重了。开我身上刹车基本功刹车王到三重啊，策马奔腾。这就是呢，为了所有的货车业主解决刹车疑虑。老板，你在装响片啊？哦，这不是长片哦，这是防止那个刹车皮的间隙呢死推片，要把它推的才不会有间隙，不然上刹车皮会这样子晃动，我们踩刹车才会被滴滴口口。真正的响片是这一块，刹车皮磨损就会磨到这一块。滴滴滴滴滴，懂吗？原来是这样，我送这么多年都不知道啊！这么厚你们这家黑店，跟你讲哦，刹不住的来历面呢，再厚都没有用，一定要换我们家的才刹得住。想要实现刹车不居居，请点选高登来历面。这台是什么车？这台是我们健达57。如果你有刹车刹不住，刹车来历面很厚，总是刹不住，欢迎帮我下方留言，刹不住我们就会来服务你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